首先，真关心的是受到强烈大陆冷气团的影响，该县透早出现15度以下的低温，呼吁农业业者严防寒害。中央气象局预报，受到这波强烈大陆冷气团的影响，为13号到16号会有摄氏10度到15度的低温。嘉义县政府邀请农渔民加强相关防寒措施，避免农作物以及养殖水产物受害。那13号啊，预计啊会有大陆冷气团来袭，啊，那温度普遍会比较偏低，那所以这边也呼吁我们的养殖业者啊，应该要做好防寒的措施啊，特别是啊在沿海的渔温这边呢，哈，都比较容易受寒啊，那应该要有一个啊北侧的地方要个防风平台啊，还是说啊你应该有个加热设备啊，以防止你的水产物因为寒害而受到损害。因此呼吁请农业居民应该提早应应，避免寒害而造成损失。政府也提醒农业居民应该注意气温的变化，适时增加衫裤，尤其在透早到晚间缺勤下气温或者是海上作业的时，应该加强身体保暖。因为沿海常常出现较强的阵风以及较大的海涌，政府也邀请从事捕捞渔民以及饲鹅的人家，在出海作业之前，应该先了解气候海上的变化，确保自身安全。最新新闻，张丽欣，嘉义县蔡宏报道。